don't want us to do it. 喂，新同学，虽然我们邀请你吃东西，你找不到空，借你的空吗？啊，可是我还要准备三个月的月考哦。哇哇哇！你是什么态度啊？我们的大姐大邀请你，你竟敢拒绝？哈？是哦。是。他江川，看他以后怎样。希望你进你好教室。他会读书，我不会吗？是哦，天天只会读书哦。
这样吗？文轩，文轩，文轩，你还好吗？你到底有没有看到他们在文胜的位置附近徘徊？老师，他们真的在看书包而已。这样子的话，你们都先回去吧，文胜的事情我会处理。文轩，文轩，为什么你要帮我们？我们以前不是对你很不好的吗？难道你喜欢我的大姐大？因为人之初性本善，性相近，性相远。你的重点是什么？孔子曰：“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。”你的结论又是什么？其实我想当你们的朋友很久了。